成年人的崩溃往往只在一瞬之间，而更让人崩溃的是满车的落叶、缝隙的纸团和看不见的灰尘。直到我用了这台康佳车载吸尘器，这些问题才迎刃而解。别看它体积不大，但吸力可不小，15000帕的飓风吸力，线绳跑不掉，粉尘全吸掉。不管是车门上的垃圾、座椅上的皮屑、窄缝里的渣渣，还是脚垫上的颗粒，全能一网打尽。再加上吸吹一体设计，收纳格的纸屑它能清，车身上的灰尘它能吹，主打一个不脏手还干净。黑暗环境下，显尘灯一开，车座下面、后备箱的灰尘原形毕露，在劫难逃。除了车用外，家用也是一把好手。桌面的残渣、缝隙的碎屑、角落的猫毛，手到擒来。换上宠物刷头就能给猫咪除毛，换上短嘴吹就能给游泳圈充气，往真空袋一怼还能给衣服抽真空。用完后一键到灰，尘杯可拆卸、可水洗，干净又省心。关键是价格还不贵，无线的设计，家用车用怎么用都方便。